中国正考虑将陷入麻烦的波音737MAX 机型排除在增购美国产品的清单外。美国彭博社19日引述消息人士的话称，报道称波音原本希望借近期可能达成的中美贸易协议迅速获得一大笔订单，如今已蒙上阴影。在发生两次坠机事故后，3月19日美国交通部宣布审核波音 737MAX8 飞机的认证过程，欧盟和加拿大也表示将抛开美国独立审核波音涉事机型的安全性。彭博社20日发表评论称，中国是全球第一个宣布停飞波音涉事机型的国家，中国对波音的威胁绝不是雷声大雨点小，这一事件让中国看到了确立航空业领导者的机会，特别是中国本土大飞机即将交付之际，中国不会放弃作为安全倡导领袖的新角色。彭博社报道，英文截图彭博社19日的报道称，波音飞机被列入中国为减少对美贸易审查而采购的美国产品清单上，而 737MAX 是波音目前最受欢迎的机型。3月7日，波音公司 CEO 达尼斯米伦伯格曾在美国一场航空会议上公开表示，采购波音客机可能是中美贸易协议的一部分。3月10日，埃航一架波音737MAX8 客机起飞后坠毁，造成157人死亡，波音广受质疑。彭博社称，据消息人士透露，安全问题正在推动中国考虑是否完全从采购清单中排除 737MAX， 或者将其替换为其他波音机行。评论称，如果中国停止采购 737MAX， 将是波音公司面临的又一次挫折。路透社称，在中美贸易争端的背景下，波音去年在中国大陆未赢得任何公开订单。中国宣布停飞波音 737MAX 客机后，行业消息人士指出，波音原本可能因为中美贸易协议而迅速获得一大笔订单的希望已经蒙上阴影。一架中国南方航空公司的 737MAX8 飞机停靠在华盛顿一机场，这肯定令波音忧心如焚，因为中国是该公司最大的单一出口市场。美国航空市场专家理查德·埃伯拉费亚对路透社表示，报道称中国市场对波音意义重大，中国有望在未来十年超越美国成为全球最大的航空市场，且正在积极采购波音和空客的飞机。波音公司的最新预测称，中国对飞机的需求量无人能及，估计到2037年，中国对飞机的需求总量为7690架，价值 1.2 万亿美元。中国对波音的威胁绝不是雷声大雨点小，彭博社20日以此为题发表评论文章称，波音没从中国赚取量利润，但应该是受贸易战影响较大的美国企业。但到目前为止，关税战对波音公司的影响有限，这可能反映出中国短期内对波音订单的需求，也反映出中国希望在波音和空客之间保持平衡的想法。此外，中国希望波音参与中国国产大飞机的生产，也是发展本土航空产业战略的一部分。不过，随着波音因为埃航飞机事故处于熊市，中国对政治利益的盘算可能发生改变。文章称，中国引领全球停飞波音 737MAX， 让美国航空管理局被孤立，尴尬地成为兄弟中最后一个叫停商飞的国家。中国可能看到了确立起航空业领导者的机会，中国不会放弃作为安全倡导领袖的新角色，特别是中国商飞准备2021年交付首架 C919， 打破波音和空客的市场垄断之际。文章称，中国表示其 C919 已经获得800多架订单，但 C919 面临的问题之一是与西方同类客机比安全飞行记录少，因此在飞行安全方面，中国做的任何提高形象的事情都对中国商飞的订单有利，也可以增加中国人的信心。彭博社称，在此背景下，
即使中国现在仍采购波音客机，也是短期的。文章称 ，A 航事件对波音的影响最终有多大，目前还是个问号。对波音来说，更紧迫的威胁不是中国停购新客机，而是取消尚未交付的订单。据报道，在波音尚未交付的4636架 737MAX 订单中，中国占104架，远低于美国、爱尔兰、印度等。虽然数量并不大，但中国的举动可能引发其他国家效仿。本报驻美国特约记者肖强，本报特约记者王毅。